大家好，我哋今日一齊嚟用粵語嚟讀一本故事《變色鳥》。灰色的天空有白雲，灰色的大地有樹林。一隻白鳥向前飛，飛啊飛啊。白鳥落在樹枝上，食了紅果子，好香好甜啊。白鳥長出了一些紅羽毛，又去食了黃果子，好甜好脆啊。白鳥有了紅羽毛、黃羽毛，又去食了藍果子，好脆好香啊。白鳥食多了，成了變色鳥，身上的羽毛除了紅的、黃的、藍的，還加上橘色、綠色和紫色。變色鳥食個不停，這個顏色嘅果子也食，那個顏色嘅果子也食，什麼顏色嘅果子都食。變色鳥食了各色嘅果子，變成了一隻黑鳥。灰色的天空有白雲，灰色的大地有樹林。黑鳥向前飛，飛啊飛啊。黑鳥在空中唱歌，唱出彩色的音符，紅、橙、黃、綠、青、藍、紫，好漂亮的一首彩虹曲。黑鳥在樹枝上唱歌，紅色的音符往下灑，讓大地開了許多紅花。黑鳥在樹枝上唱歌，黃色的音符往下灑，讓大地開了許多黃花。黑鳥在空中唱歌，藍色的音符到處飄，把天空染成了藍色。藍天下的大地有紅花，有黃花，有綠綠的樹林，有彩色的遠山，看起來比什麼都美麗。希望你喜歡呢本故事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